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在于日常生活中，惊喜总是无处不在。在国外的一片农田中，一男子开始以为是一只野猪洞，男子忍不住激动，野猪不仅糟蹋粮食，若能抓住也是难得的美味。他想也没想，直接钻进洞里一探究竟。没想到待在洞里的根本不是什么野猪，而是一头黑熊。而这下面的一池绿水中会藏着什么生物呢？男子首先观察了一下，这是一池子死水，应该不会有什么生物存在吧。但好奇的男子想一探究竟，直接拿了一个大漏网，开始打捞起来。尝试几下之后，竟然发现了鱼儿的身影，不仅有金鱼，还有鲶鱼，真不知道它们是怎么活下来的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呢？